好，来，我们来看看下面一题，好不好？要不你不听听看吗？好啊，听听看吗？听一下嘛，音乐赏析一下。哎，你会唱，你会唱，会唱，我这以前有买嘛。来 ，Go。相信他的承诺，蒙着眼睛又怎么能够看得清？来，一起来看看下面一套题目。Go。你应该懂得放弃，而不是厉害了。爱情的魔力只是暂时充分而已，不要再找寻借口，没有人不会有错，没有人不会有错，不要苛求。来来去去，寻寻觅觅，为找个地方，找个地方躲雨，唱下去就知道。再听，只是再来。爱情的世界里，真的很难。终于你来了，不会了。有好天气。两个字。我从小东路走九遍。有好年轻，来，哥，亲哥，其实我觉得你适时提醒你这个台阶比较好，是不是四个字？对啊，两个字，先看你们这一组。对了，那个字。哎，什么？屈服在爱情。E A E B。好吧，臣服失败在爱情。哎，那是我写的歌词，我会写这种烂词嘛？失败在爱情的手里。对啊，我想你已经臣服在爱情的忘记了的手里。哦，2000年的那张精选集，对，第六届呢，方言那时候还是方言，收录了1997年流行专辑，哦，流行，哎呦，你好像在看别人的故事，对，你都懂，你有经历这一切吗？对，自己走过的路自己都忘记了，而且20首歌可以刚好串成一个小故事，哎，对啊，好屌哦，好，来，我们来看看下面一题，好不好？要不你不听听看吗？好啊，听听看吗？听一下嘛，音乐赏析一下，哎，你会唱，你会唱，会唱，我这以前有买嘛。背负的无底兜底，有了爱情却没了自己，宁愿相信他的承诺，蒙着眼睛又怎么能够看得清？想你真的输给了自己，流着泪却不懂得回避，我在他给的框框里，我想你已经臣服在爱情的手里。哦，这个歌写的还不错，哎，很有感触哎。主要是因为这个歌是真的有男女主角了，啊，对，哎呦，真实故事，真实故事改编。想要知道的话，将来看我的传记。哎，什么时候？在写了，应该快了。什么时候？很快，很快。什么时候？不要急，好急哦。怀孕的人不要多